议会第4届第5次定期会开机头一天，议长库里里就表示，因为看好澎湖县发展海华线观光的建设绩效，真值得咱来参考。加上对方嘛想要积极出现交流，所以议长进一步提案，要甲澎湖县议会缔结姊妹会。一般我们都知道冬天不要去澎湖，但是我觉得他们现在春夏秋冬4季，他们连那个海岸线的一个规划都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啦。所以是因为我们去参访了以后，觉得他们现在的进步啊，值得我们去未来其实我们台南也是一个海边的城市啊，但是因为东北季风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发展海岸的观光并没有那么的好。那我们想说借鉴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这个案子现在就先行撤案，待我们定期会中的大会，我们再重新提出，这样好不好？会中这位议员拢表达乐观其成，最后议长嘛将原本的议员人数名单先撤销，扩大成现有56席，所有议员拢赞同，搁再次提案。台南新闻军籍林英根采访报道。